我后面的这个快递是假的，我勒个娘嘞！你看我这个快递，它是8月9号今天的日期打出来的，8月9号10点40。你说我卖的好点儿，卖干的好，姐妹，咱成天都是那么些假的嘛？多少神仙客户买的，买过的姐妹，你评论区告诉我，看看咱这个快递是不是假的？我一天发货2000多斤，老多了。有人说你俩流量没那么大，为啥一天能卖这么多货？我也不知道。从一天卖100来斤，到现在一天卖2000多斤，就是咱的品质好，咱卖的这个价格比你买带添加剂都便宜。我给你们看看我们家的鸡爪子，姐妹，能不能看出来？这是手工的鸡爪子，这是我们家做的，就是你现在这个价格买的哈，虽然很便宜，124包，跟以前68、58用的料依旧是一模一样的，这是好东西，好产品。这是我们的原料，我们家只用鲜弹的原料，姐妹。你看这鸡爪子多好，这样的鸡爪子哈，我们就卖的就合到30出头的价格。你看网上的鸡爪子，为什么说我们家的卖的好？你全网去对比，你看网上的鸡爪子，姐妹哈，就是所有的品牌也好，就是所有的柠檬蒜香口味也好，就是网上所有的品牌一般都只有这3口味，他们的鸡爪子你看，就是全网每一家的用料什么的不一样，它鸡爪做出来颜色一模一样的，照鸡爪子你照我脸上有花啊！你就像我们家的鸡爪子，8个口味，8个色儿，就跟你自己在家做饭一样，干净卫生。像这样的鸡爪子一定不要给孩子吃，姐妹。你在市面上哪有这样的鸡爪子？就是跟手指头一样粗，你根本就没有。这鸡爪子就跟今年315曝光，姐妹，它曝光的不是脱骨鸡爪子有问题，它就是曝光的是原辅料。我们家这么些年哈，我就是给你用好东西来，我把这个鸡爪子盛出来给你们看一下。你看我们家的鸡爪子，能不能看出来？这是好东西，这是没有经过任何乱七八糟的泡发的鸡爪子，这是好的。一天卖这么多，咱就是靠的是品质，咱也没有什么明星代言，也没有宣传的。就这鸡爪子，你给孩子你不放心吃吗？正儿八经吃个又便宜又好，干了6年手工鸡爪子，姐妹一定尝一尝。